的对手，在最近呢，才比较明朗，他会参选。那外界也都很关心，市民也有资本权利，就是那么这一次侯市长的参选，是如果他会不会进而去参选2024的总统？当然，我有信心可以呢赢得市长的选举，我市民有知的权利。我会把握每一分每一秒，努力的冲刺，把市政工作做好。尤其在最后这一年里面，还有很多事急需要。虽然政见达成了，像今天的60间日间照顾中心，但是好还是要更好。我希望到64，也希望未来在年底有机会拼到70。这就是我的全力冲刺市政的态度。交通部我们掌握有所有前瞻补助的停车场的预算案就是这些建设的执行进度，所以这个没有办法骗行政院的。那你原来在网页上公布的这些资料现在也不见了，那你跟我们讲说有突然从5×6变成到7×，那请拿出资料。花莲苏院长有空常常回到新北市来走一走看一看，现在这几年的新北市已经成长锐变，跟院长所了解的不太一样，他已经成为北部最重要的中心城市，也带动西北台湾的大发展。尤其在停车场这个区块里面，光这几年我们就新建了65处的停车场，增加了7000多个汽车，5000多个机车位。那前瞻的补助只是一部分而已，尤其前瞻的部分已经有8个案子完工，另外有4个在年底完工，我们都会全力以赴。整个计划的管控已经达到70%。那有的是要到113年底才能够完成，我们都会按照我们的进度全力以赴，让市政工作做到更好。市长昨天还说，就是周盛豪要感谢侯市长的话，也可以感谢，但新北市政府也要讲，其中87%的经费是中央给的，也要好的讲自己人民不满都推给中央，这样比较公道。所有的经费都是取之于民，用之于民，我们大家齐心齐力把市政的工作推动，这才符合人民的期待。想问一下，你这样昨天专访有向您下暂帖说要进行辩论，那还说如果您拒绝会让人民觉得怎么那么骄傲，那市长会答应吗？我现在我会全力以赴在市长的角色好好做，至于该做的事时机到了就会做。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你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现在下定的话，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717， 若愚帮你来打折。